开始了。各位各大报的记者啊，院内，然后还有阿姨哦，大家好，我是身兼口腔外科还有睡眠专科双专科的肖子仁医师，我本身是牙医师。今天主要要跟大家讲的是说，睡觉的时候啊，年纪到了一个程度哦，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打呼的情况但是一般人就觉得打呼就是有声音比较吵，但实际上不是只有这样子，因为有些打呼严重啊，夫妻可能就会分房睡嘛，那这样子这个亲密关系的部分就会影响。那甚至呢，打呼者自己本身在累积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这个睡眠中间的缺氧也会造成他心脏病的风险会增加。那我接下来就会跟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打呼其实它暗藏了一些风险。他没有办法往下，拍谁？我看一下，是不是很重要？我按上去它是出来了，但是我按了它不会动。因为我刚刚记住。好，不好意思。那我们再看一下为什么睡觉的时候会发出这种打呼的声音首先是因为我们睡觉都是平躺比较多，然后加上全身肌肉都很放松嘛，所以像口腔里面有一块很大块的肌肉是舌头，它很容易会往后倒，就压到呼吸道。那像正常的时候，这个气流很顺的可以下去，但像这种挡住的时候啊，大家可以想象那个我们吹口哨是不是把嘴巴变小？对，所以打呼也是一样，当那个气流突然变。真的关系在哪里？就是通常打呼的病人他的呼吸会比较浅，他甚至有时候会不呼吸。一般的打呼声音可能就是会是这样子但是有些人他是会有一段时间都没有声音，然后突然这样压起来，这种可能就是他整个呼吸都已经塞住了，然后突然因为人缺氧太久，然后不会紧急状态会把你叫醒，就突然深吸一口气。这种其实是更严重。当我们去做睡眠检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呢，每一个小时平均会有几次的这个无呼吸跟浅呼吸的状态，然后他会给他打分数当你是5分以上，就有轻度的睡眠呼吸中止；当你到30分以上，就是重度。那我这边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睡眠的时候的一个睡眠结构。睡得很香甜很深身体觉得很舒服的状态，就是这个 N 3这个蓝蓝的这个方块。然后呢，我们推来深层再到浅层，就很像在潜水一样再起来。然后这个红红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快速动眼期，也就是做梦的时候。打呼的这个，对，打呼的这个。地方不见，我那个投影片后面下面本来是有一张图片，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关闭。没关系。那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本来准备一张图片打呼的病人他是这个深蓝色的方块是完全没有的，就是他当浅层他睡到深层的时候。他就会醒来，所以他的那个绿色这边会有很多黄线，一丝一丝的黄线，那就表示说，因为他睡到太深的时候，身体就会没办法呼吸，所以就必须要把他叫醒来，那就变成很像是你在睡觉的时候一直有一个人一直推你，当你睡得很深的时候就把你推醒，那你可以想象说，一整个晚上一直被人家吵醒来，根本就没办法好睡。所以这些病人他早上起来都会说：“医生我睡眠品质很差，我睡8个小时起来早上还是很累。”他们就会这样子。
那除此之外，我们发现啊，研究跟我们说，这个轻度的病人啊，他其实死亡率就已经比正常的还要高出一些了。然后到中重度的时候，甚至这个长期10年的死亡率会比正常病人还多出大概0.8%几，变成不到0.7。也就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症它不是只有打呼，它会影响到你的寿命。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刚刚讲的，你睡觉的时候都睡不到深层睡眠，而且身体是长期处于缺氧的状态，所以会造成说这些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的肥胖几率、得到糖尿病的几率、心脏病、中风、高血压等等，都会比健康的人还要多。此外我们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啊，他会比较容易用嘴巴呼吸。嘴巴呼吸有什么坏处？首先，这嘴巴会容易干，这个唾液就变少。那唾液里面又有一个杀菌的龙菌酶，所以常常用嘴巴呼吸的病人，他口腔的坏菌会比较多。那口腔很干，就容易衍生出这个口干、口臭，甚至牙周疾病。再加上呢，因为我们用嘴巴呼吸，唾液变少，这时候牙齿就比较不会有唾液的这个清洗作用，就容易会导致蛀牙。甚至牙齿容易会裂开。然后，因为我们用口腔呼吸的时候，我们的周边的肌肉会容易挤压牙齿。大家可以想象说，我们是吹口哨这样子吹，其实把牙齿变得比较窄。那这时候呢，就容易导致咬合不正。那咬合不正又会进一步把睡眠呼吸中止症变得更严重。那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啊，它并不是只有口呼吸，它还导致全身的缺氧、睡不安稳。那当病人呢，研究显示说比较容易会有磨牙的状态。那磨牙病人又会有颞颌关节不舒服，就是早上起来觉得这个耳朵前面会痛痛的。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身体缺氧，然后要用很大力气呼吸，所以这个负压会增加。
那因为负压好像有个人去压你的肚子，又容易造成胃里面还没有消化食物，又会重新逆流上来。啊，这个逆流的一个酸性，又会导致牙齿变得结构更弱，更容易蛀牙。所以啊，睡眠呼吸中止症它造成的影响是全身性的。我刚刚讲到它糖尿病会增加，高血压之外呢，我们可以看到病人的口腔状态也不好，就是常常会哪里这里痛那里痛啊，这些情况又让病人生活品质又更差，又开始焦虑、失眠，所以睡不好的确是一个造成身体健康严重，还有那个老化加速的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啊，不过大部分的人都只会注意到说，我会打呼，他没有想到说，哇，居然这么严重。好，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它是一个慢性的疾病嘛，所以并不是说你一打呼，马上这些疾病就会突然出现，它要日积月累。那我们现在知道这个问题很严重，我们要怎么样去解决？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正常的病人他在睡觉的时候，这个呼吸道就会被压得很窄。那佩戴止鼾牙套之后，我们就把呼吸道重新打开。啊，这个止鼾牙套是什么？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手上这个牙膏，石膏模型。牙齿石膏模型，就是有一个病人啊，可以看到他的下巴比较后缩，所以他这中间是有一个空隙。我们很常会见到呼吸中止的病人，他的下巴是属于小下巴的，这时候他的下巴比较后退的时候，其实会压缩到呼吸道。那我们就借由做一个牙套呢，把他的下巴往前提，卡在一个我们觉得适当的位置。那你先想象舌头连在下巴的内部嘛，所以下巴往前的时候，舌头也会间接的一起被往前拉，然后卡在这个位置之后，不仅它的外形其实是比较好的，它的深层的这个呼吸道，在我们的影像的判读上面也会发现它的呼吸道整个被拉开。那个止鼾牙套它其实就是我手上拿这个透明的板子，然后上下各一片，然后我们就到适当位置把它粘起来，这样病人佩戴的时候，它其实就会卡在我们想要的位置。后面我再由实际的案例跟大家分享。好，首先这个郑先生他26岁，他的职业是警察，那他就觉得说，早上起来的时候下颚的地方都会痛。然后呢，再进一步询问，他就说，其实他女朋友说他睡觉的时候会磨牙，主要是这个磨牙造成他肌肉会痛，然后还会打呼。其实磨牙跟打呼这两个东西是关联性很高。那也因此呢，我们就想说，好啊，那既然又会磨牙又打呼，我们就帮他做一个止鼾牙套。止鼾牙套长什么样子？就是像图上，我刚刚有秀给大家看的是单侧的这个咬合板，那我上下各一片这个透明的，在我们下巴往前到我们设定的位置之后，就会把它粘起来。你也可以看到说，佩戴止鼾器之后啊，它的下巴就在一个比较好的位置，外形上不会突兀很多。但最主要是他在检查上面可以看到说，这个病人他从重度变成轻度。更厉害的是，他本来1个小时
它的浅层反而占了16%，深层就不到1成。但是戴了止鼾器之后，它浅层几乎就是很少，也就是说，它只要一睡觉，都是很快进入到深层睡眠，可以到了这个1/4。病人自己给我的一个回馈啊，这也是医师在治疗上面会产生信心跟成就感，就是说，他说他原本因为他是警察，有时候会开长途车，他从高雄开到台南的时候就会想打瞌睡，但是他只要有带这个止鼾器，他可以从高雄一直开到台中都不会累。而且他更满意是他女朋友就比较愿意来跟他一起同张床睡觉，因为他的打呼就变得很少。刚开始他戴的时候，下巴会觉得位置会改变，然后肌肉会酸，但是这个都是短暂的副作用，习惯之后就会改善。所以你会看到止鼾牙套效果是在合适的病人是非常好的，只是说那哪些病人是可以来戴止鼾牙套？首先，因为它是戴在牙齿上，所以它的健康的牙齿数量要够不是说只要好很多颗牙齿就可以，因为有些牙齿它有牙周病，那牙齿会晃，你止鼾器又戴在会晃牙齿上面，有可能会造成这个牙周病会变得更严重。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它有没有这个颞颌关节的症状？如果有的话，会建议先把颞颌关节症治疗好，因为戴止鼾牙套的下巴会长期要往前固定，有些人他会觉得这个颞颌关节。也就是说，我们耳朵前面这个地方会不舒服。再来就是要看看他牙齿上面有没有不良骨赘物。什么是不良骨赘物？就是可能他这个骨的牙齿快掉了，松松的，或者说他这个骨牙的地方补的太大或太小。为什么要先把它处理掉？因为它如果这个止鼾牙套一旦制作好之后，牙齿的形状有在改变就会戴不进去。你可以想象说，我们这个都是客制化的要是这边突然凸一块起来就会卡住，就戴不到底。所以这个也要先处理掉。最后就是说，我们佩戴做之后会有一些副作用，要多久才会适应？看下一张副作用的话主要就是牙齿会酸痛，因为它会固定在牙齿上，牙齿会被往前牵引，所以会有一点点像矫正的那种感觉。除此之外，因为肌肉会往前拉，所以会觉得肌肉跟关节有点酸。不过这个就是很像我们在做运动，一开始我们去做瑜伽会觉得哇，这个身体往那边拉，拉不过去会痛但是你常常做，身体就会变比较柔软，就会缓解。咬合改变这个比较麻烦，就是长期戴起来的话，我们发现有时候牙齿的位置会有一点点往前移动，但是因为这移动量是蛮小的，而且你只要有固定回诊，牙医师有看到都会帮你做一些初步上面的调整，所以也是不会说太严重。比起你可以得到的好处这个是我觉得还算可以接受。最后就是有些人戴上去之后嘴巴闭不起来，造成这个口水是流出来口干，这个是可能需要注意。我真的很在意的病人都比较不适合用这个止鼾牙套。他的那个反应不太灵敏。好，最后呢，再跟大家总结一下，打呼不是只有影响到自己跟枕边人的睡眠品质它有可能会影响它有可能会导致一些致病的风险，因为它会增加你心血管的疾病，增加糖尿病，增加你的这个高血压。所以我们发现这些病人没有治疗，他死亡率就是比较高。也因为这个睡眠打呼的问题，很容易被大家忽略。就像今天大家来就知道说，哇，打呼其实很严重，它会有一些风险。但是，要找谁来做治疗呢？我们其实就要去看一下这个医师他有没有睡眠专科。一般的医师当然都可以多多少少知道一点，但是专科医师呢，他针对你的状况可以做比较仔细的评估，然后给你一个最适合你的治疗方案。像我们牙科医师很少人会把它跟这个睡觉连在一起。其实刚刚讲到的，我们是因为从舌根后面塞住的问题导致会打呼的话，那这时候牙科医师他就可以去帮你做止鼾牙套。在合适的病人呢，可以得到像刚刚那个郑警官一个很好的一个回馈，就是他精神变好之外呢，他跟他的女朋友的关系也可以改善。因为我觉得就像我有听到有一些夫妻他们可能就是
从结婚没有多久就开始分房睡，也不见得吵架，就是因为就觉得另一半那个打呼声太吵，男生居多，但是偶尔也是会出现是女生打呼造成这种感觉我感觉啦，就是不仅是亲密关系也好，有时候出去外面露营或者是说要找朋友去旅游住饭店打呼严重的那个其实有点尴尬，大家就不太想要跟他同间房间他自己也会觉得很不好意思，因为这个又不是他愿意的，对不对？所以打呼除了说可以治疗打呼除了会改善这些人际社交关系之外，我觉得更深层就是他的心血管的这个疾病能不能够阻止它的发生，这就是我今天想要最主要传达给大家的一个问题。那下面是就结束了，最下面是我的联络方式，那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就尽量提问。那这个看起来是要戴整天的，不是只有睡觉的时候戴嘛？对不对？这个其实是睡觉时候戴就好，主要是你醒着的时候是直立嘛，所以醒着的时候。所以它这个是睡觉的时候戴，对，就是不用戴整天嘛，不用戴整天。对。那另外它这个有健保或者是费用那个还是就没有健保？目前健保没有给付。那费用大概？费用的话，在目前我们成大本院是收2万1，那2万1是不可调整的，就是说我做起来是像刚刚那个郑，它就是固定。郑先生对，那个是它是固定一个位置，然后这样子是2万1。对，左边这个是还没有上下把它交合起来，右边就是粘起来，粘起来之后它就是一块，所以你每次下巴往前的这个位置是一样。那这样会有什么问题？就是当然，如果说设定的很好，会觉得副作用还 OK， 然后效果又好当然有些人太前面的效果虽然很好可是副作用就很难忍受，就觉得每天要戴这个很不舒服。不是本来每天都要戴吗？对，但是就是如果太前面的时候效果好，但是副作用就变得比较严重如果说前进量太少，就是往前一点点，效果不好但是副作用就是比较没有副作用，所以。这种一体成型的，一开始在设定要往前多少时候，是让医师比较头痛需要跟患者就是多次的去讨论。那甚至是说，戴起来如果真的觉得副作用没有，想要效果更好，那我们就是变成说，要么就再做一个新的，要么就是把它中间切开，然后下巴往前一点，然后在那个往前位置再粘起来。那也是因为这种缘故有些人就说，那我可不可以做那种可调式的？可调式的话，我目前医院是还没有研发出来，所以就是变成说跟外面技工所合作斗六这边目前还没有进以后如果有进的话，可调式的费用会很贵吗？可调式的费用在一般我目前看诊所有在做的，大概都是要4万块以上。要double就对了。对，因为它就可调式，就等于是说，好像可以做好几副止鼾器这样。对不过我自己的病人大概有80%是做这种，其实是有效果的。就他就觉得有改善到，他就觉得 OK 了，他就没有想要说再要做有些病人他戴1-2年之后他会觉得有可能是因为年纪又变更大了有可能是因为胖起来，他就觉得原本这个前进量不太够，他想要再往前我们就发现说这些病人，因为他很像是我做那个坐姿体前弯做久了，是不是就可以更往下？对，所以他的这个原本他往前可能1公分到他极限。然后过1-2年之后，发现他可以再往前更多这时候变成就是说不然我再做一副新的，再更往前，就有2副，一副是很前面，一副是没那么前面。如果他今天觉得说，好，我今天想要睡好一点，我自己睡，我就戴那个比较那么前面的。如果说我今天是要去外面跟大家玩，我不想要吵到我的那个室友我就要戴那个比较往前一点的，他就可以有2副这样子去做弹性的运用。它这种跟那个，因为现在也有呼吸中止症，很多人有在治疗，或是
优缺点。这个还有手术，我会也有人手术，虽然手术说效果，然后隔几年之后他又会。对，就是我先讲一下它的治疗，就分成侵入性跟非侵入性。侵入性就是手术，手术比较大的问题，就除了是说有些时候会留下后遗症之外啊，它目前看起来就是，除非你是整个做那个骨性的往前，这个是成效上跟持久力是比较好。不然手术吗？对，不然的话，其实像说，看到你那个舌根比较肥厚，看到你的那个软腭比较大，血用吹大，去做那些手术的话也会有效，但是有一些病人他是半年之后就容易复发，他的那个中指症的那个数据又跑回来，这是目前我们就还在努力的地方。但是我觉得要不要做手术，还是看医师当下判断说，你是不是适合手术？适合手术的做起来那个满意度就高，有时候介于可不可以做之间的那种去做啊，就是有点运气，我觉得啦，我自己看来。但是刚做完的半年内，其实大家反应都还不错。那试着做完之后都反应不好。对，这个其实就是我觉得很挑病的但是非侵入性的好处就是因为它像这个戴了之后，我不舒服，那我们就换病。只是说他要花钱这个的话，一体成年是2万块钱。那呼吸器的话，它是目前市面上大概它在5万左右比较高的机型，然后那种说可以调整加湿的那种一些功能多一点，就很像我们买那个什么空气滤清机的机器一样，然后它有很多功能，比较舒服的，就可能比较贵一点。我看5万块左右，有些病人他其实最大的问题是它效果虽然很好可是戴起来的时候那个气有时候会不舒服。那都没有气流进去就治疗不到，所以止鼾器跟它比起来，就变成说它是一个比较便宜的版本也有些人戴这个会不舒服，可是在我的经验里面，大概只有1成，呼吸器大概是1半，5成，真的就很。那我的病人很多是那个耳鼻喉科或是胸腔科转介过来，就说因为戴呼吸器戴不习惯来做这个不然如果呼吸器可以戴的话，我是觉得呼吸器的效果是最好的。因为它只要发现你气流不顺，它就把那个气压往上。止鼾器这个比较笨，就是它就是往前到一个程度就卡住。如果还是不顺怎么办？我们也不知道，它也没办法自己在运动。所以我自己就有一个想法，就是像我们台湾的这个科技那么发达，现在晶片都可以做得很小。对，有时候是不是可以我身上带一个那个血氧监测我血氧比较低的时候，我的止鼾它自己会动往前。如果我血氧高的时候，我就回来，就让这个关节跟肌肉都休息一下。这种是属于那种智慧调控的，应该是做得到只是这个费用可能会变得更高，就是。那个打鼾跟所以它就是一个，就是我们以前那个高中有学那个逻辑就是，比如说打个比方，就是说，男生是不是都是建中的？不是，但是建中几乎都是男生嘛。所以打呼的有没有呼吸中止症？有一部分有。但是这种症的几乎都有打呼，大概是这样。那个我看这个性器官，它好像没有胖，但是一般人都会认为说胖的人比较容易有呼吸中止症。可是我认识的小朋友，其实他们都是瘦瘦的对。跟扁型有关对吗？扁型比较小，或者是这个齿颚比较窄的，是比较容易有呼吸中止。那什么样的，你应该说什么样的样子是呼吸中止症的危险群？高危险群，因为一般人不太会觉得，他会觉得说我又不胖，我怎么可能会是呼吸中止症？是不是睡觉头脑转这里
精神安尼。里面它的软组织就会比较臃肿，而且它比较粗。那你说，有些瘦的也会对，因为瘦的它可能就是它骨架比较小，然后所以我们是这个吗？那个脸部的对对对，我们比较常用的。小脸的人比较容易没有，他还是要看那个呼吸道。有些人他就是整只都很小嘛，他整只都很小的时候，其实他的呼吸道不见得会人比例缩小。我们比较常说的是用那个盒子里面一个盒子啊，里面装一些装东西的这个比喻，就是肥胖病人他盒子不管大或小，盒子里面装东西就装很多啊，所以他就没什么空隙，对不对？有些人他没有装多东西，他的盒子太小，所以我们在做这个事情是把盒子变大一点点，把我盒子就是打开，因为我不增加我里面的内容物，对，我不增加内容物，减重是把内容物减少，所以内容物少的，可是盒子这个容器的空间太小，其实本身也是容易造成呼吸道狭窄。所以我们治疗就是用这两个方式去想，我是把盒子想办法变大，还是把内容物减少？手术的话，像刚刚讲的那个，去切扁桃腺，然后切舌根或者是切软腭，这个是把内容物变少。如果是像做止鼾器，或者是做那个下巴完全的手术，就是把盒子变大。那如果是正压呼吸器的话，它是用气流去冲，它也没有把盒子变大，但是它把那些内容物把它很像说那个棉花往旁边压，但是它那个气一抽完，它就弹回来，而且它变成一整个晚上都要一直有气进去。那不会干扰睡觉？就是因为这样，有些人他带不起，他就睡觉的时候他呼吸觉得很不顺，然后那个气一直从旁边漏出来，这个就很看。所以高危险群就是肥胖的人，然后还有下巴比较小，下巴小就看他下巴就比较后缩。厚道的人会不会比较容易厚道的人反而是相反，因为厚道的他下巴是比较往前，对啊，像这个是其中一个病人，可以看到他那个牙齿反而是说觉得有点爆的啦，因为下巴后缩嘛，所以反而上面看起来就比较爆。像这种你咬起来的时候，一般咬起来是上排在下排的前面一点点，这个是前面很多。前面到我一只手指可以伸进去，这种情况，它下巴其实是在后侧这个位置，这个就是比较容易下巴内缩的人，对，下巴内缩的，好像比较就是那个气道会变得比较小。对，还有一个就是男生的盛行率比较高啦，但是女生在停经之后她那个发生率就会突然飙高。为什么？这个还蛮有趣的，它因为女性荷尔蒙的雌性激素，它本身有保护呼吸道的效果。所以有些病人我有很多病人，大概停经之后还觉得奇怪，我明明40几岁的时候没有打呼，结果后来突然被老公嫌说很惨，我身材也没有走样，就是我一样都是可能50几公斤左右，可是就一旦过了一个阶段之后，好像身体各个机能都下滑，主要就是因为这雌性激素突然变少，所以停经之后有时候会有很多问题。就睡不好晚上睡觉觉得很热然后口腔里面很不舒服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打呼会变多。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睡眠专科医师。那
我们斗六也是想要治疗有相关需求的病人嘛，所以斗六这边要做的话，就是我会问他说他愿不愿意去医院睡一晚。那斗六附近的医院，我记得台大云林啊，然后还有嘉义、嘉长、嘉义这些，好像有。张基啊，云基也有。对，因为他那个设置睡眠中心，它需要很多的，它不止设备，还要训练睡眠技师，然后要看，所以短时间要建立比较难。还有一个就是最近可能比较慢慢会越来越多的就是居家检查，就是用穿戴式装置。那像手表这是很基本，我觉得它没有到很准，但是有些人他戴 Apple Watch 啊，他会跳显示说，你可能有睡眠中人，最新的一代有这个功能，有，他只是说你可能有，去检查看看，对，但是并不是说你一定有。不过我之前去听他们，我在美国有进修过1年的，我去听他们一些科技开发的人去讲，说他们基本上他们的手表都跟你讲有啊，大概97%以上有。但是手表讲没有，不代表你没有。像我们戴那个就是这种它会提醒你说，它会监测你的睡眠，比如说你的深层睡眠大概会有占几层，那占几层以下就是没有达到几。情况下，你没有提到一个副作用，就是说他在那个死亡期的副作用就是颞颌关节的一个症状，这个是很常见的，就是也是蛮普遍的。那假如也遇到这样子的一个例子的时候，那怎么样可以让他治好？我就问这样子，因为了解。